你好，欢迎你走进麦子学院的 Python 面向对象编程课堂。本节课的学习主题是让对象具有能动性。让对象具有能动性，其实就是在 Python 的类当中添加方法。首先，我们看如何在类当中进行方法定义，也就是类的方法定义的基本语法。类方法定义的基本语法和 Python 当中面向过程编程当中的函数的定义基本上比较类似，仍然使用 def 开头，然后后面跟上呢方法的名称。但是类中的方法必须要有一个 self 作为首个参数，那么这个 self 作为首个参数就把这个方法绑定到这个类的实例上。所以，这就是类的一个实例方法。对于类的方法，除了 self 参数以外，后面可以跟很多其他的各种类型的参数。这些参数和 Python 面向过程编程当中的函数也是类似的。其后跟上函数的函数体，也就是这里面用一个空语句 pass 来代替的。这里的 self 参数在调用方法时由系统自动提供。所以呢，我们在调用类的方法时，不需要提供 self 这个参数，而只需要提供 self 之后的其他的参数。方法定义时必须要指明 self 参数，这就是类方法定义的基本语法。下面我们来看上节课定义的一个类。在上节课我们定义的这个类当中，包括类属性、CSSA 以及三个实例方法，这三个方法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定义形式都是相同的，并且呢，在方法的参数中都有一个 self 作为参数，其余的部分和 Python 面向过程编程当中的函数是相同的。那么这就是方法的基本定义方法。类方法的调用，类方法在调用时与普通的函数调用是类似的，但是它的不同点就在于，在调用时要提供类的实例名或者是 self，那么这个在类内部调用时，我们就要使用 self 点方法名（括号参数列表），这是在类的内部调用，而在类的外部调用时，需要使用实例名点方法名后面跟上参数列表，但是我们在调用方法时和 Python 面向过程当中的调用函数也是类似的。即使参数列表为空，这个括号是不能省略的。在以上两种方法调用中，提供的参数列表中都不需要包括 self，也就是我们刚才所讲的，这个 self 由 Python 自动提供。那么这是类方法调用，下面我们来演示一个类。首先，新建一个文件，保存它。我们新建一个用于描述洗衣机的工作的类。定义初始化的方法，也就是 init 方法。这个方法我们前面讲了，用于初始化实例属性。首先，我们定义洗衣机内的水量。洗衣机内添加了洗涤剂量。然后我们定义一个实例方法，添加水。
出添加水的信息，将水量保存在内中。然后我们再定义一个添加洗涤剂的方法，同样的这个方法要具有 self 这个参数。首先我们将洗涤剂的量保存起来，然后输出添加了洗涤剂，然后我们定义开始洗涤这个方法，同样呢要具有 self 这个参数。这样这个类的定义我们就完成了。在主程序中，首先实例化这个洗衣机的类，然后为洗衣机加水，就是调用洗衣机这个类的实例方法 add water。这个 self 的参数我们是不需要提供的，所以我们只要提供水量就可以了。假如说为10，然后我们再为这个洗衣机添加洗涤剂为2，然后我们再次调用这个洗衣机的开始洗涤的方法，保存这个程序，运行它，可以看到我们在类的外部通过调用类的实例方法，首先为洗衣机加水，然后添加洗涤剂，最后呢我们再开始洗涤。如果我们需要模拟一个更加自动化的洗衣机，我们可以使用类内的方法调用。类内的方法的相互调用也非常简单，就是指在一个类的内部方法之间相互调用，调用方法同上面所述的，也就是使用 self 点方法名括号参数列表来调用类的内部的方法。下面我们来具体看一下代码。首先我们将这个程序另存一份，在这个程序的基础上进行修改。由于是一个自动化的洗衣机，所以呢在洗衣之前我们要设置洗衣机的进水量，就是定义一个设置水量的这么一个方法。同样呢我们要有 self 这个参数，然后呢给它一个水量，也就是我们在调用这个方法时要指定水的多少，将这个对象的实例属性 water 设置成为用户所需要的量。同样我们要定义一个设置洗涤剂的量这个方法，将这个类的实例属性 cover 设置成为用户所需要的量。在加水的时候我们就不需要这个水量的参数，同样的我们也不需要设置类的实例属性，而是在这个位置调用 self.water 也就是类的实例属性
然后我们对于添加洗涤剂也做同样的修改。在开始洗涤的时候，我们直接在这个方法当中调用添加水和添加洗涤剂。比如，我们先添加水，再添加洗涤剂。那么，用户就需要开始洗涤前先设置水量和洗涤剂的量，因此。这个洗衣机，我们要让它正常工作的话，湿滤化以后，我们就这样来操作，来设置水量，设置洗涤剂的量，保存这个程序，运行它。可以看到刚才的输入，可以看到和刚才的输出是完全一致的，也就是我们通过在类的内部。实例方法之间相互调用，来完成这个更加自动化的洗衣机。那么，可能有的时候我们需要什么呢？不设置水量和洗涤剂量，它也可以开始洗涤。比如，我们给它一个默认的水量10，洗涤剂量2。那么，用户需要标准程序洗涤的话，就直接调用开始洗涤就可以了。我们把这个注释掉。用户不设置水量和洗涤剂量，同样呢，也是可以全自动的工作的。我们看它的输出、运行和输出和刚才呢是一致的。而如果需要用户自定义的洗涤剂量和水量的话，那么它就可以调用这个 set water 和 set cover 来定义水量和洗涤剂量，保存、运行。这时候我们可以看到，下水量为20，洗涤剂量呢为4。那么这就是在类的内部实例方法之间相互调用的一个实例。那么对于这个类所模拟的洗衣机，它的标准洗涤量的水量是固定的。那么如果我要制造出具有不同标准水量和洗涤剂的洗衣机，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怎么办呢？我们就要来学习下一个主题。构造方法、构造方法及其作用。什么是构造方法？构造方法就是前面课程提到和使用的 INET 方法。构造方法的作用就是在类实例化时，初始化实例的相应的实例属性等等，执行这样一些操作。那么这个方法就是类实例化的第二步自动调用的函数，也就是我们在前面讲类实例化时候提到的。在类实例化时，首先调用 new 那个方法，然后呢就调用这个构造方法。注意，构造方法的名称是固定不变的。那么其参数呢，同普通方法一样，至少应带有 self 参数。这个 self 就代表类实例本身。初始化实例包括定义和初始化实例属性，或者是呢调用类的一些方法。构造方法可以带有除 self 以外的其他各种参数。当然，包括函数定义当中的关键字参数、默认参数、用元组收集参数以及用字典收集关键字参数等等，可以达到在实例化类时为相应的属性传入指定的值。下面我们来看如何利用构造方法将这个洗衣机改造成为可以实例化成为具有不同洗衣水量和洗涤剂量的这么一个洗衣机。首先，我们仍然将这个程序另存一份。保存它。对于这个构造方法，我们可以这样来改造，将构造方法添加参数列表，使用默认水量为10，也就是给一个水量它的默认值参数，以及洗涤剂量也给它一个默认值为2，然后呢，我们将构造方法当中的这个赋值修改成为 self 点 water 等于 water，然后呢，将 cover 也同样修改。这样，当我们进行实例化这个洗衣机的时候，
如果我们不传递任何参数，那么此时呢，它就会默认的水量为十，水滴剂为两，也就是我们可以这样操作，顺利化这个洗衣机，然后呢开始洗涤，保存它，看一下它的运行结果。此时我们可以看到，添加水的量为十，洗涤剂的量呢为两。那如果我在实例化时需要修改水量和洗涤剂量，我要制造另外一种洗衣机，此时在实例化时我们可以这样操作。就是在实例化时传入相应的参数，比如说我要制造另外一台洗衣机比较大，它的水量为100，洗涤剂量为10，那么这样就相当于在类实例化时将100传给了这个变量 water， 而将10传给了这个变量 power， 然后我们调用它的洗涤方法。将上一个实例注释掉，保存程序运行它，可以看到这台洗衣机 WB 它的默认的水量是100，洗涤剂量呢是10。当然，用户在使用这台洗衣机的时候，还可以自定义进水量，比如在洗涤之前，它也可以设置进水量，利用 set water。比如说它要进水50，加洗涤剂5，保存它，运行，可以看到这台洗衣机在洗衣时加水量是50，洗涤剂量呢是5。因此这个构造函数可以使得这个类在实例化时实例化的对象更加丰富，具有实例化不同种类的实例的作用。在本讲视频的最后，给大家一个提醒，也就是本节课所定义的类的方法都是实例方法，和实例属性一样，这些方法必须在进行类实例化以后才能存在和调用它们。此外，这里使用的是 Python 3.x 版本，所以这里的类都是新式类，并且呢 print 也是一个函数，而不是和 2.x 版本一样它是一个语句。最后我们看一下这节课的作业，就是修改我们上节课所提到的课中的定义的类 box， 要求呢其具有访问自由属性体积的方法，添加颜色属性和设置与获取 box 颜色的方法，添加打开和关闭盒子的方法，并且呢限制box 在打开或者是关闭之后再次打开或者是关闭会给予提示，即不能重复的打开与关闭，在主程序中实例化并进行测试。本讲视频到此结束。